我要坐下来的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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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的底要坐嘞。伊无要坐啦，伊无要坐啦。你对塞这边是？伊讲伊要坐，伊讲伊也无举手啊。啊，塞很久。你有去看过我们？伊也无举手啊。怎么拍？我这马上挂掉。你再去看那个中小东，中小东那边。你找个。我这边物件啦，我停伫遐啦，叫我要坐。至少停个红绿灯。新港东，行共同。
转身交给我，我不想。
就是我觉得就是让就是前提上我就装好那个唯一，然后标准的唯一，然后就把那个断，那个也是断过，然后这个断，然后是这个。下八老爷，下
吧。611啊。那我以前在研究一二三。哦。那个什么？三，对吧？那些气瓶上的三。没有，它是原本是有一个爆炸。对。然后就没了。还有我的国产，那个屁股很大。我四个，死了250。都是你的。你有当过 PO 吗？有啊，翻车的那一台。那台没有。那时候当时翻车的时候我在制服现场哦，哎，我没有当过。那时候是跟李许杰老师开车，那时候我们在那个车，我跟我另外两个人在新马。那个时候的新马那个变风平的，因为那时候下午是九点，我在收工。我看虽然说有点晕，但我超兴奋，我想哎，今天下班怎么？因为他，我记得他后面好像还有六二三四。哦。然后我就翻车那台643，我就后面有一台6234的下半台。然后那时候我翻车就拍一下，我说：“哎，等一下，我把这个车开了。”升级架，然后相机拿出来，准备3、2、1。他翻的时候，他那个方向，然后相机看一下，然后我相机就被砸到，我相机就没了。我就没有救我相机，架子来，我就说那边，然后相机现在有点我想要看，已经没了哈，前面有，到了，我不敢去拿，我不想被见到了，下一站，可是有翻车，然后翻车就骗了，没人进不去，有人没有飞到我没有，但是我就知道我猜的那个地方打到，然后醒来。我后面看到，然后我想要在医院，我就查一下，然后头上还被包了一个袋子，哇，很痛。等一下，这是真实故事，有点不像。我那时候，我忘记掉下来球，那也是我的秘密。我反正就是，反正那时候我大二八二三，经过新房有点恐怖了，我喜欢和日文。你要到三地？三地我发现很少了。
结果发现他可以看那些团体都没用，根本没有人打。我去还是要包车。这班是 DL0990， 他可以看到前翼下一班他出来的车站，好吧？哦，可以啊。这个是蛮方便的，他可以拨打汉城车站，他们就可以打。